美国川普政府甲中国因为关系互相化休，即马总算暂时有共识，两边拢要讲115趴的关系，嘛互全球的市场通暂时透一口气。也毋过各国的媒体佮专家对这场美中关系的协议，嘛拢提出真侪无共款的观点哦。今仔解破新闻，咱就请尚莹来为咱整理说明。是主播。解破新闻有理路有深度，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尚莹。今仔日咱要来关心的，就是这美中关系呢谈判总算会当看到进度啊。即马两国是对外发表联合声明，5月14开始是连续90天内，这美国对中国的关税是会降到30%，也若中国对美国是降到10%。这消息一日出来呢，投资客拢真欢喜，这股市是大起。也毋过其实企业家呢，煞搁开始来烦恼啊。这中国呢是要是有可能会来洗产地，安尼刷落来到底是要安怎行呢？先带大家来看各界的讲法。日本印太战略智库的执行长石坂明夫伊是表示讲呢，目前就是因为美中两国拢无准备好势，所以即马只是战术性的停火，就是要为后一届的冲突来争取搁较侪时间。而且即马规个视频安尼看起来呢，主导权要是伫个美国迄边的，也若中国因是有危机意识的。因讲虽然目前是好看头，也毋过其实袂当讲作是好消息，因为这份声明毋是和平条约，也就是讲中国呢必须得爱赶紧来准备啊。搁来看美国，这学者呢是认为讲目前美国对中国扣这30%的关税，其实是有较悬淡薄啊。也毋过对这当中呢，嘛会当知影讲，其实 Trump 上界大的目标，就是要来解决逆差，而且呢，这 Trump 嘛真希望国际上大家拢来限制对中国的贸易的行为。其实咱看到这美中关税战拍甲遐尔热，咱台湾其实毋是徛关山看马烧太就好啊。专家是认为讲，其实咱甲日本呢，目前对美国的贸易拢是顺差。若要知影咱台湾未来到底会面对着什么款的问题，应该就爱来关注美日谈判的结果，安尼可能是会甲台湾加较相像的。因若在美中关税谈判目前还阁有什么款的谈判的空间呢？咱来看美国对中国是电动车、钢铁、阿鲁米，也阁有细件包裹，其实即马拢是另外扣税，也就是讲未来呢，还阁有超出的空间。因为若是中国对美国是稀土的管制，这稀土的管制未来到底敢有搁要管制？而且若要放零，是会当放甲偌零？这伫未来这90天内，拢是会当继续来谈判。也就是讲未来呢，这美国甲中国呢两国应该着爱盘点这家己到底有偌济本钱通搁甲人来依。伫个关税战内底，其实无人是上输也是上赢，这条件的交换绝对是看板着经济。以上就是今仔日的解破新闻，咱即马甲现场交通后主播。